深圳過嚟，打咗下可以。點幾鐘喺花都出發過嚟？特登趕過嚟嘅。半夜睡不着，想念這一口味的。凌晨4點半，老闆娘吳少兵準時到來。閘門一開，搶凳子遊戲開始了。一開門就全部坐滿晒，跟住就自己擔嗰3張推出嚟，坐埋喺前面，100幾個人喺度等緊咯，就係全部企晒喺度等。第一時間找不到位置的，馬上自己動手，坐等開吃。我就是很好奇，到底是什麼樣的排骨會讓這麼多人這個時候過來吃？香迷糊了，就本來很困來，這吃一口之後就立馬醒了的那種。如此吸引的排骨飯，在2個小時前就得開始準備。店主兼大廚梁永生，凌晨2點就回到店裏。正年中2點鐘都係。首先第一樣就翻咗鋪頭煲湯啊、煲粥啊、煲飯啊。而家就過緊中山嗰邊老鋪，大概係30分鐘左右啊。周1到周5係300零斤、400斤，如果周6日呢，或甚至500斤。找到好的原材料，是梁永生做好排骨飯的第一秘訣。太瘦或者太細啲就減翻出嚟，重點係冇氣味。第二個就夠肥，因為太瘦個排骨蒸出嚟係冇咁香味。本身我哋屋企做咗幾十年燒豬，我20幾歲就跟住老豆耕屠場啊、耕豬場啊，咁樣熟悉啲環境啦嘛。沒想到，他跟着父親學的選豬技能，為他和妻子接過岳父母的排骨飯店打下了基礎。回到店裡，梁永生馬上砍排骨，清洗後放上各種調料醃製，鋪碟下鍋。妻子吳少兵風車般的轉個不停，還有誰沒有下單？招呼客人，點菜下單，通知廚房，通通少不了他。10年來，他一直過着這種日夜顛倒的生活。以前跟住老豆做一樣係一隻感覺，老豆老母我細佬2點鐘必須到位。咁啦係嘛？3支。當帶着炭火氣的肉香從廚房轟轟烈烈地殺出，第一鍋排骨就出爐了。碟兩邊帶着焦痕的排骨滾燙得滋滋作響，帶點脆殼，用筷子頭輕輕戳下去，會感覺到一種微妙的破碎感，但是中間的排骨還是多汁的狀態。這裡的蒸排骨確實不同尋常，有一點點炭香，然後肉很嫩，然後也很入味，有一種那種烤肉的味道，就跟之前吃的任何排骨都不一樣。把排骨蒸出烤肉的口感，其實是20多年前吳少兵的父親琢磨出來的。只是沒想到，當年凌晨2點營業，為開早工的街坊提供粥粉麵飯的老店，如今成為年輕人半夜打卡的網紅店。當第一縷陽光照進店裡，通宵覓食的年輕人逐漸散去，各式各樣的食客蜂擁而至，硬生生地把拼桌吃出了酒席的感覺。因為都係大台，覺得呢間嘢呢就好接地氣，即係各個階層都係可以接受，而且呢真係好食。我們四川人吃辣的，但是吃到這個就是把我的口味就是重新第2個故鄉，非常滿意。我配唄。老派的四川人吃早飯會喜歡喝上2盅，在順德，老伯大叔們吃排骨飯也愛來上一杯米酒。10多20年啦，嗰啲食，我嘅老闆好關照我嚟嘅，好少呢個講佢贊助我，乾真同濕真係唔同㗎，個味道肯定香啲，你呢係絕對係。支撐他們成為鐵桿的不僅是情感，還有20多年來不曾褪色的美味。
选择中猪以上、肉厚带脂肪的排骨，剁成小块儿，放花生油、盐、糖、醬油等撈勻。我哋豬肉靠新鮮食材，簡單調味。我哋鋪頭調味料，同一個家庭可以揾到噶啦。蒸排骨是廣東人餐桌上的常客，梁永生另闢蹊徑，選擇了乾蒸。冇低水落去㗎，我哋嘅特色就係乾逼，啲鑊會好快爛，至多係燒1個月左右就要換㗎啦。不放一滴水，直接在鐵鍋裡乾蒸，原理和烤箱類似。此時高溫下的排骨釋放油脂，包裹表面，鎖住肉汁。那股肉香就像經過濃縮，香得有點過分。一般餐廳少見的鹹魚蒸排骨，在這裡也是人氣搭配。鹹魚的鹹鮮味被排骨吸收，鹹魚則被排骨的肉汁和油脂滲透，肉很細嫩，鹹魚很鹹，但香。這種乾蒸的方法尤其適合油脂偏多的豬腸，咬一口油潤爽香。細嘅大概12-13分鐘，中大碟等15至20分鐘到咯。就基本上就可以睇到啲煙就知道熟唔熟，基本上冇停嘅啫噃。282、283、284。夫妻俩每天高強度工作超過14個小時，梁永生從190斤的大胖子變成不到160斤的壯漢。快到中午，店裡迎來了又一個高峰。吳少兵喊到喉嚨沙啞。我4點半一直做，我個精神狀態去到10點鐘嘅時候，我個人已經好疲倦，有陣時已經攰到唔想出聲，自己真係好差。每一日我同自己講，一定要今日繼續要進步，今日繼續要進步，努力進步。勞累了大半輩子，本來要退休的母親，現在也在人流高峰期回到店裡幫忙。雖說辛苦，但回憶起夫妻倆這幾年的奮鬥，還是很甜蜜。我哋鋪頭要品質好，必須要有咁嘅人才喺度。本身佢又捱開嘢，又識揀排骨，樣樣兼得。我睇住嗰啲豬百幾斤咁樣，一手抽起身，擠落去，咁一抽，哇，勁啊！我老婆係點間鋪頭嘅精神支柱，冇咗佢呢，就係冇個精神支柱。能把父母的店守住，還受到如此追捧，夫妻倆心懷感激。我覺得我哋唔係成功，呢個係一個生存嘅技能嚟嘅啫。據我啲熟客嘅口中得知，呢2-3年開過好多間類似我哋呢種咁樣嘅乾蒸排骨飯，都幾叻嘅真係有陣時，呢一刻覺得。把平平無奇的家常菜做成難以複製的美味，這是順德人對食材的深刻理解。吳川的夜就像亞熱帶的溫度，永遠都是熱氣騰騰的。各色各樣的夜宵在這裡匯聚，但是無論哪個夜市，永遠擁有一席之地的是吳川特有傳統美食。爛貨炒粉。但是這樣的夜晚從來不屬於陳亞生。日落之前，他要劈完近200斤木麻黃柴，作為吳川唯一用柴火做爛貨炒粉的非遺傳承人，這是他每天的必修課。
我今年还用木麻王的，入火要火力。不仅用的柴火讲究，陈亚生非要坚持亲自劈柴。人家冇做得啱我㗎，包括我啲仔都冇做得啱㗎。大嚿嘅冇有火，我嗰啲做呢就我燒細嚿㗎。晚饭后，陈亚生像往常一样，炖上一锅猪骨老火汤，便去睡觉了。半夜的老屋，陈亚生的妹妹陈英开始了她的忙碌。将本地上等鲜米存放半年，时间让米粒儿的水分减少，用水浸发。浸米的时間根據氣溫決定，最後將浸好的米打成米漿，這就是炊粉的最佳原料。依家搞頭漿，較啱咧，粗係炒粉嘅啫。炒粉咯，佢我下火就炒㗎啦，發稀咯，佢冇炒得到啦，佢冇咁黐隻殼就啱啦。調製米漿是做好粉條的關鍵一步。陳英在家傳幾十年的竹編炊仔上鋪上一層防漏的紗布，準備開始下漿。這口大鍋還是為放下長方形的炊仔家裡特意定做的。我講話我化喎，一冇就熟喎。手工粉佢有冇厚，佢冇撥得好嗱，薄一滯佢冇撥得好噶，厚啲硬厚啲啦，薄粗啦，拉粉好講究噶。陳英專業炊粉30年，經驗老道。實差8號啦，由我試幫手做啦，都係11點鐘就開始做到個朝早6點，因為大佬cùng老豆兩家啲麻個麻好多嘢噶，家人都有做噶。一層層粉皮被剝下，碼放整齊。妹妹功成身退，哥哥開始接力。陳亞生切粉，好似粵劇大老倌唱戲，動作不算快，但刀刀分明。他將粉皮切塊後，塗抹花生油，塊塊均勻。大家講話米講究，但係講粗，嗱拉落去厚度我有數㗎，我哋嗰啲都超出咯，佢又滑又軟。切柚粉不可貪快，每次只能切2、3層，才可保證粉條寬度均勻。和廣州的沙河粉相比，吳川柚粉更加綿嫩，但又不會失去韌性。做好的粉條潔白晶瑩，柔韌彈牙，米香十足。一切準備就緒，凌晨5點，兒子陳應輝過來幫父親出攤，取出粉條，裝上木柴，帶上煲了幾個小時的老火豬骨湯，陳亞生出發了。來到附近的菜市場，陳亞生在這裡經營了44年，從露天到辦室內，從舊市場搬到新市場。現在新市場的肉菜檔主都撤走了。為了街坊，也為慕名而來的外地食客，他選擇堅守在這裡。檔口還在收拾，已經有熟客前來報到，父子倆加快速度。三個，我加你2。好，炒幾多份啊？炒得5、6份。前面所有的準備只為這一刻。陳亞生將木柴塞進爐裡，猛火竄起。他舀起一勺豬油倒入鍋中，潔白的粉條根根分明，投進鍋裡，馬上被特製的長筷子快速攪散，反覆翻炒，直到粉條5成熟左右。陳亞生就把粉條撥到大鍋上方，既可以慢慢烘乾水分，激發焦香口感，又能快速應對客人點餐。在鍋的下方，則放上調料炒熟肉麻，再把粉條剝下來，和肉麻同炒到金黃，就能起鍋了。不過說起這名字“爛貨炒粉”，這鍋又爛在哪裡呢？以前係一個舊坑㗎，有坑細至得，坑前啲鑊都得，只得得入去只爛㗎，擔㗎。
有這個泥路放入去個，要爛鑊咯。现在的炒粉锅早已不烂，只有消失的锅儿呼应着传统。坚持了44年的柴火，需要经验丰富才能驾驭，为这道特色美食更增添镬气。烂货炒粉焦而不糊，油而不腻。鸡蛋芽菜炒粉广受欢迎，焦香爽口。牛肉搭洋葱是陈亚生的最爱，肉嫩粉滑，烧肉油重，加入韭菜吸油提香。不少人为这道镬气痴迷。食過一次之後，我就帶朋友，朋友又帶朋友。佢鑊氣啊，係比其他啲方面好多嘅，好正啊！有幾代本地人吃粉上癮。細細個喺度食啦，喺度住嘅附近嘅應該都知道㗎啦。也有人為他遠道而來。眼光嚟啊！特登嚟㗎。曬火係慢慢控個鑊咧，冇有焦。氣爐炒火嘅太猛啦，搶火容易焦㗎。14歲就入行的陳亞生，為生計奔波了大半輩子，停下來陪伴兒女的時間非常少。轉眼間，大兒子已近而立之年。我老豆好識燒㗎啦。我啲父子啊冇乜嘢係冇乜嘢燒嘅喎，我好少㗎，冇基本上好少車前一齊嘅，基本上一日就見一個鐘，真係冇錯過咁近。陳應輝本來在深圳做餐飲，現在回到吳川結婚生子，打算穩定下來，繼承父親的手藝。有細路仔啦，就嗰個心態就變啦，都打算跟我老豆學翻吳手藝嘅。老豆錢俾我，我錢俾佢，家鄉就冇錢俾啦，係咪啦？對於吳川人來說，這道爛貨炒粉早已融入生活。那混合着豬油氣息的米粉香，穿透漫長歲月，勾起回憶，走向未來。